钓黑鱼，钓黑鱼就这鱼。这鱼啊，哎，这鱼能好钓，这鱼嘴大呀。嘴大啊，嘴大那是爱咬钩。爱咬钩，你看这个，这个小。来点最大的吧，昨天23。23，25个。来两条，来两条，三条下。行行行，够了，这一盘正好。这鱼咬钩，那个拿咬钩，这嘴大。对，就跟你钓那个大鲶鱼差不多。对，好钓这鱼，好钓。65块一个。啊，这小。10块一个。大的多少钱？大十。你看抢上了。啊，对呀、啊。是吧？不着急，让他挑吧。这鱼往年没卖，我尝过。嗯，大哥，这小的更好吃，还肥。这是活的，这是压碎块的，活的。活的，碎块的。最小。那这压碎块的皮薄，一碰就碎。这小的别煮大了哈，开锅就好，别煮大了。开锅就好啊。对，2分钟哈，可别煮大了哈。啊，行行行。就开锅2分钟好。2分钟别煮大了，煮大了你挑不出来。煮大你挑不出来了。大的不好吃，煮大的。好嘞，哥，谢谢哈。这俩菜行不行吗？这俩菜不行啥？这俩菜。锃亮啊，这里啊，多大都有，越大越贵。这小鱼不好整啊，老硬了，这鱼鳞。这是啥鱼、啊？黑鱼，黑鱼，海黑鱼。这个刺儿就跟针似的。哎呦我的天哪！啊、这真是那老扎手了。那常见以前你说的是这个鱼吗？扎你啊，桂鱼。嗯，那是桂鱼，那鱼刺儿也硬。桂鱼也挺硬，但这个也不次于它。都挺凶。爸讲话，这大嘴鱼，大嘴鱼钓好钓。啥叫大嘴鱼啊？这嘴大呀，这东西钓啊！哎呦喂，这东西咬钩咬的狠，吞肚里去。啊，这头这么点，那嘴都赶头了。对，脑袋大嘛，脑袋大，你要是钓鱼的话，这好钓。我爷俩安排四个菜，今天上来，我来一个。老爸来一个，你来一个。啊。你这鱼常见。啊。完了，老爸做那个啥拿手的青干丝儿，是不是、啊？对，那炒干豆腐，爸说那个叫炒干豆腐。对，咱们家就管它叫青干丝儿，是吧？青干丝儿，这回可让老爸安排一把青干丝儿，可得好好学学了。那这回当面学。当年学了，好几十年也没学会。这回我看看到底差不得差在哪儿，一瞅就会。爸是做回来了，在这边。嗯。切着小条。对，这稍稍烫一下子，这干豆腐不用等太烫。啊、哦，你说咱家这小厨房是真小是吧？嗯。俩大厨房这一站没地方了。哎呦，这整个浪一片啊，大竹竿儿。没大叶。嗯，这个可是个窍门是吧？啊，窍门，这个不高这剪子，这干豆腐往里不剪子滑溜。啊。哎，手是不是有招？你看常见你放了吗？我没教我呀。你看。这就差一步了吧？啊，你敞着是不是硬吧？对，勾不上线，硬勾不上线，它那个不滑溜。你看，哎呀妈，20年了，还忘了，你自己讲话了，我也留一手，给我留一手。好了，你看看这个干豆腐，看看它的软硬程度。对，你用水一拔就知道了，你看它这个滑溜。葱姜蒜红辣椒，上下锅。少来点撒。这时候，哎呀，这时候我跟你说，就下水，哎、啊，不整太多，不整颜色啊，橘黄色，桃李头，还有对形，一个是一个，搞了两块小冰糖，青盐的没扔了一半，放点小盐，哎，开炖上，行了，没事，一捂就好了，是吧？我来捞啊，捞！这胡大线子还硬啊，边上还硬。来吧，副总，看看。哎呀，这片大竹竿真好。咱家那时候这干家胡肉卖的可好了，是吧？干家胡肉做这一个杆能出两杆。他收针哈，马上就出手。嗯，接住小汤根哈，三条小鱼儿，就扔那点水就行。现在饭店人都不给放肉馅儿，那是为了节省那啥。咱们隔壁家的放点肉馅儿，这是老的做法的，包点肉的。那你这家是真快，这常见好俩菜儿。饭一半锅，饭店都半锅了，是吧？对对对，一笔钱，生抽都可以。啊，完了他稍得炖一会儿，啊，炖一会儿入锅味儿，对，来点盐。哎，这好，好了。你看这豆腐这就像。
这光溜了，溜透了。对呀，这光溜了，一天溜了。那你以前没教我这招？爸，你是故意保留了，是不是啊？留一手，留一手，留一手。之前没看见你整那个高尖的。丁嘴啊，辣椒怎么事？啊，先搞辣椒。对这爸做爸真是有点跟不上，小辣椒搞里头了。对，搞里头了。上淀粉就干了。先不用，先不用这么忙，你现在给他先来一点。先来点。对呀，先来点，你看着呢。啊。这也随便就来了。这线别整太稀了，太稀你再干。啊。这个随便来。啊，干点。那你太稀了，你再干。认真学习呢。这边太稀了，你就水了。啊。先来点勾一遍，防两面签的是吧？对呀，你得看一下样啊。啊，你先勾着，到时候你这个火你拿回来还硬。我才硬呢。你火不硬的话，它不溜了吗？啊。哎，再来一步。两步勾签儿，看。等到以后凉了，它就更麻了。啊，这就凉了。对呀，就是。哎呀。哎，这个再少来点。小妹妹，嗯，啊，差事儿了，差事儿了，知道了，差两面签儿，我这勾一面签儿，一边先留线，对，就是啊啊，帮我了，哎呀，这小辣椒味儿好闻，啊，哎，可这把子来了，全来了，来，我正好一大盘，老爸做的，你看，一点也不留线儿，嗯，有线四五线儿啊。对，颤悠悠的，嗯，兄弟俩都来了吧？就这样，这就，你再等一会儿吃一个。哎呀，真好啊！老红色这个色儿，这吃的才香呢，就这个，啊，这给你掰上一掰，你看，是吧？正好，正好，是不是啊？没有血筋儿。嗯。哎呀，你看这块有点略微有点小血水是吧？啊，那都正常。那是正常。烫不烫手？不烫。看里边全是小粒儿的哈。啊。全都是这种大米粒儿哈。尝尝这青椒丝。那你必须得尝尝，我第一口也得尝尝。你看人这个青椒丝，做完之后哈，盘里边没有汤。嗯。盘里没有汤。就是你瞅着都是那干豆腐软乎乎的。嗯。还确实软乎乎的。嗯。原来就是也超嘴了，但是就整不出来这样。这咋回事呢？你让我再展示一下子，我看能不能整出这样。那就能了，这回能了，嗯、这回绝活告诉你。绝活告诉我了。那就我说临时技巧。临时技巧。临时技巧。反正这玩意儿也说出来挺大。这个干豆腐这玩意儿，你看着简单，它一般的炒不好是真炒不好。干豆腐、土豆丝、豆芽子，这都是最不好炒，都是难，不好炒的菜，尖端菜。对，这干糊这是正好。你说我就愿吃这边儿，能吃都愿吃，你喜欢吃这边吗？那不是边儿，它是啥原因？你愿吃边儿糊的很硬。反正就是我吃猪肝，我愿吃这个边儿。嗯完了，常姐有的时候我一说我愿吃哪干完，他就该说了，人家都愿吃那块儿。边儿糊的硬，糊的硬，嚼的香。嗯。是不是、啊？嗯嗯，因为边儿它薄，大家还愿意吃那个边儿，还愿意吃里边儿，还要打多些愿意吃边儿的。我看看这个，对，告诉父母爷一声。就我一吃猪肝，愿意吃这个边儿，然后那个我常见说的，你愿意吃那块，人都愿意吃。哈哈，看是这么回事。哎，这小海螺也挺好，新了新了。是。你尝这鱼吧，这鱼怎么样？这鱼我看的是非常好啊，黑鱼，嗯，黑鱼棒子，黑鱼棒子，不就这个吗？你看，这是海鱼，一块一块的，是吧？这鱼我没说硬，那你说钓鱼钓这个鱼呢？这鱼那个钓、嗯、能好钓，好钓。你说这嘴大，愿咬钩，咬钩是咬狠钩。对，爸说的，这玩意儿挺好，一般人搁那干买。嗯，想吧，想了。我抬不上号了，你要抬我，你要抬我呗，就一个人搁外边拉一筐，嗯，高一个推车子，对，就专着卖这一样东西。我说今天你咋上市场那么长时间呢？我都去，我都整完头发了，我都回来了。
我俩走，我俩走。这么长时间，米饭焖好了，大蒜扒完了，还没回来，黑了。我俩走两圈呢，干溜子，过两圈。我买干溜子了，逛一圈，溜一圈。看这，看两圈。有什么新鲜，有什么新鲜货啥的看。对呀、啊。我愿吃这干豆，我就研究干豆啊。嗯。我说咋做这么好，自己愿意吃干豆腐。那大豆腐干豆腐是吧？对呀、啊。哎，就是我爸愿意吃豆腐，我妈愿意吃豆腐。你家愿意吃，给这就也行，也行，给这干的。不咋吃，这干的干豆腐大豆腐不像家那个纸的，太硬。嗯。你怎么做是就是做不了那样。人家说嘛，水纸这方面是有关系。不一样，所以说做不出来那样的豆腐。在这个地方，这水啥呢？这是那个沾点就是碱水，嗯，碱水它发硬。对，再给那个，嗯，不是，这又好吃，哏啾的。对，这个小的嫩条，挺好。你看那个鲍鱼，我照一条鱼，你照一条鱼。嗯，这家吃多少？我这青干丝吃饱。你这青干丝，你看我老爸今天这个青干丝，这个青干丝，你看造多鲜，你看镜头正下子。啊，凤仙自己就磕三分之一。那吃大米饭。给力，是不是？嗯嗯。我还半个，哎呦，快没了。还有点啊。嗯。来点皮。你看，今天我买这个一桶，你看还得有两瓶，正好咱仨匀下去。两瓶。这一共就四瓶，四瓶，这些得两瓶多，我喝两瓶多点。你舍不得喝，都给我们留了。哎呀，哪呀我？我没少喝。你看，来，我这里还有白酒呢。你这咋还有呢？你这，嗯、你怎么还拉后了呢？你这。你这喝的慢。我这来的一下，剩给我了。对。嗯。等一口完了，慢慢喝，还有一瓶呢，咱先干一口，干杯了啊！干了，你慢点。我这干了，你俩慢点。嗯。哎，我这三杯是一瓶，是不是啊？对，三杯一瓶啤酒。那个吧，嗯，今天那个，哎呀，今天这个视频发出去，哎，没过节呢啊，还差一天呢啊，提前这个过节，过节了，高阳过节了哈、啊。但是说是没过节呢，也是节日快乐哈、啊，合家团聚，是不是、啊？合家团圆的，团聚也行，团聚啊。那个明天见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